男人在逃亡时发现了一件可怕的事，他看到发生车祸的汽车即将爆炸，但车内竟还坐着一位晕死的女人。可即便男人拼命敲窗，女人却也没有醒来的迹象。眼看火焰就要蔓延到油箱，男人只好将手穿透车窗打开车门。不料就在男人将女人抱下车时，汽车突然发生爆炸。危急时刻，阿宽连忙发动超能力，一瞬间所有事物竟全被静止。看着差0.1毫米就会被烈焰吞没的男人，阿宽连忙用尽力气将两人推走。可没等阿宽来得及高兴 ，FBI 的警车就发生了爆炸，而导致爆炸的原因竟是一个能散发核辐射。原来1天前 ，FBI 抓到了一个杀医犯，但诡异的是 ，FBI 到罪犯家中调查时，却发现整间屋子仿佛遭受过爆炸。这时，女 FBI 腰间的仪器突然紧急报警，而当她掏出一看，人傻了。屋子的核辐射竟达到了惊人的1800居里。见状，二人立马撤退，不然他们可能就会因核辐射而死。可这样一来，罪犯的线索就断了。但好在帕克曼从罪犯家中的抗癌药找到了线索，果不其然，很快他们在医院找到了罪犯。不料他们以为是穷凶恶极的杀人犯，此刻竟崩溃，哭得像个孩子。原来他杀的是妻子的主治医师，因为对方宣判妻子已经没救了，但泰德还想争取一下。结果失控下，他杀掉了医生。闻言 ，FBI 就要带他回局子，可这时泰德却突然抱起劫持了护士，他想陪妻子走完最后一程。见状 ，FBI 立马举枪威胁，但他们却不敢开枪，因为一旦开枪，男人就会直接爆炸，威力堪比一整颗核弹炸开。而就在双方僵持不下时，帕克曼却突然听到了泰德妻子的心声。Karen wants you to stop. Says you need to listen, Ted. You never listen. You're too damn stubborn. But you still her teddy bear. 一瞬间，泰德震惊了，连忙放开了手中的护士，听着帕克曼说着妻子心中的话语，泰德泪流满面。那是他跟妻子之间美好的回忆，他十分自责。妻子之所以会变成这样，都是因为他。因为突然有一天，他发现自己体内竟在不断散发出核辐射，但他自己却完全控制不了。而这时，整天跟他待在一起的妻子就遭罪了，很快就因辐射过度进了医院。